接上回啊，那么咱们接着往下说啊，在咱们的案例文件里面啊，打开咱们的曲线工具列，对吧？接下来呢，咱们来讲一下咱们的曲线工具列啊。上一节课说完了直线，剩下的曲线工具列呢是一个大头啊。虽然我们里面常用的命令不多，但是呢涉及到的理论知识却很多啊。我们的曲线工具列就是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点击这里的小三角，把它拖出来，可以看到呢这个地方是咱们的曲线绘制的命令啊。那么曲线绘制的命令常用的其实就第一个控制点曲线，咱们设置的快捷键呢是 CR， 对吧 ？CR 啊。CR 的话呢，可以直接画线，但是呢，它的用法虽然很简单，对吧？点点点画就可以了，但是涉及的内容以及它的一个基本原理却很多啊，足够我们白吃好一会儿的呢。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我们给它加了好多的信息，对吧？那我们来看一下啊，看一下这个东西呢涉及了哪些因素啊？那么首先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命令开始啊，那么默认你会发现第一个选项是阶数，阶数是3。OK， 第一个问题，什么是阶数？阶数呢，简单说，我们给大家举个例子啊，比如说我们高中的时候，对吧，都学过一些二次函数，对吧？那些1、3什么几次方，还有那些函数，对吧？求 x、y， 对吧？那我们举个例子啊，如果我们画一条线，这条线呢，我们正好是穿过这么一个直线的，对吧？那这个是 x 轴，这个是 y 轴，这条线的函数是什么？它就是 y 等于 x。y 等于 x， 那么 x 的话呢，它就是 x 的一次方，这个一次方代表它是一个直线。OK， 那我们呢肯定都学过一个抛物线，对吧？抛物线的话呢，大概长这样式儿啊，抛物线长这样式儿。这个抛物线的函数是什么啊 ？y 等于 x 的平方，对吧？学习流可接啥活呀？学啥活都可以啊，什么活都可以接啊！你看我都做了好多私活呢，我做了幕墙啊，做那些造型啊，做那些生化呀，做教程也可以啊，是不是？什么活不能接都可以接啊！你要是愿意的话呢，我还拿 Randall 接过动画的图啊，我拿 Randall 出过一些私活动画。动画的话呢，当时市场价好像1秒600，对吧？我们按一半啊，1秒300，做了1分钟动画，对吧？然后呢，3000块钱到手，做了2天，是不是？做私活不是看你学 Randall 啊，是看你学了之后这个水平怎么样，对吧？像辉科做的那个视频，对吧？那种动态的那种大的那种复杂的那种视频呢，1秒钟肯定是大几百的，做了几分钟，对吧？或者10分钟，几十万、10几万就来了，是不是？这种才是大神，对吧 ？OK， 所以呢，刚才咱们看到的那个圆弧就是那个 x 的2次方，所以呢，它的次方是2啊。而这个地方，咱们这个地方随便画了一个线，它的阶数是3，其实指的就是这条曲线，它的次方是3，它的次方。我们之前说了嘛，对吧 ？Randall 是 NURBS 建模软件啊，这是一条 NURBS 曲线啊。NURBS 的话呢，它的全名叫非均匀有理变调曲线 （Non-Uniform Rational B-Splines） 啊，官方又解释为 Non-Understanding Rational B-Spline， 就是没有人理解的变调曲线啊。那么这个曲线的话呢，它其实是一个数学方式去描绘的一个曲线。那数学嘛，就是个表达式呗，对吧？你要是愿意啊，你甚至可以拿一个函数表示出一个爱心啊，一个理科男表示爱心表白的方法是什么啊？就是爱心曲线。爱心曲线的函数表达式，对吧？你想走一些不走寻常路，你就给他发一个表达式，可以画出来一个爱心，是不是？这表白瞬间就跟别人拉开了一个档次，对吧？所以呢，你就不用跟别人一样那么庸俗，是吧？就像种花什么的，多俗啊，那就不能吃，OK 啊，那这个其实就是它的一个次方数，所以这条曲线其实就是在解一个这个3次方程啊，最高可以解到11次。对吧？它 rebuild 重建啊，可以最大的阶数可以设到11，也就是解11次方程，对吧？这个呢，我们一般正常3阶就足够了啊。那么对于曲线来说呢，它有这么几个属性需要我们去注意一下的。第一个，我们先点击它 A 打开控制点啊。第一个是控制点，第二个是边际点，第三个是节点，第四个是锐角点，第五个是阶数。那阶数刚才说了，指的就是咱们的这个次方数的，其实是一个函数的一个次方。那么阶数越大，这个曲线越光滑啊。那么工业设计的话呢，尤其是汽车，他们一般喜欢高阶的，比如说5到7阶的曲线啊。那么5到7阶的曲线就更光滑。我们建筑相关的，一般就涉及到3阶就可以了，对吧？
再说呢，你这个曲面做的再光滑，曲线再光滑，最后还不是得转圆弧吗？还不是得转直线吗？就算做的光滑的，最终还不是得转单元嵌板吗？单元嵌板再来个缝，是吧？谁看得出来呢？所以咱们对这个双滑的这个曲线的一个顺滑度、光滑度要求没有工业世界那么高，但是还是得讲一下，是吧？万一你以后转行了呢，是不是？那么这个接数就是这个次方数，我们一般3阶就可以了。然后呢，这控制点就很直接的嘛，就是这个地方我们画线的控制点，对吧？就我们正常画线的时候呢，绘制的其实就是它的控制点，我们拖动控制点就可以对它进行这么一个调整，对吧？调整啊。那么这个就是控制点。那么对于控制点的话呢，还有个选项就是这个权重啊，这个权重就是点对曲线的一个干扰的一个程度啊。就比如说我现在画的这条线，对吧？我如果希望这个局部比较的尖锐，我正常的情况下我只能够加点，是不是？打它多加几个点，你点越多才越尖锐啊。那这个时候我就可以直接选择它框选点，在点工具列这个地方啊，选择这里面的控制权重在这儿啊，编辑控制点权重，编辑它，把这个权重设置变大。你看，我就可以呢，在不增加控制点的情况下，就可以去改变这个曲线形态，对吧？所以呢，就可以让曲线更加的简洁，这就是一个好事儿呗，对吧？不需要加更多的点，就可以让曲线更简洁，来造这个形，对吧？当然了，话虽如此，但是呢，对于我们泛建筑相关的话呢，需求不是很高啊。OK， 是的，常用的就那几个，对吧？常用的命令你看嘛，其实就是这边这些东西嘛，对吧？但是呢，这个就好像什么呢？好像咱们就打比方嘛，对吧？开车你开车最常用的不就是方向盘、油门，对吧？挂档嘛，其他你需要学什么呀，对吧？但是你想要开好你想要开的厉害的，你可能得涉及到很多其他的知识，它的基础理论，它的汽修知识，对吧？你懂得越多，你开得越好。这就是咱们为什么要学这些东西而不是上来就各种建模，对吧 ？OK， 那咱们直接来看所以呢，这个地方的这个点数这就是控制点，就是这个东西吧，就是权重权重就是控制它的这么一个点对它的一个影响然后呢，编辑点的话呢，点击它就可以打开编辑点，编辑点其实就是咱们后面的命令内插点曲线。内插点曲线就是通过绘制编辑点来生成这么一个曲线，但是呢，这个命令呢，我们一般不大用，因为它很难，不太好去控制这个造型，对吧？86上386上3，老有人说，哎呀，藤原拓海是车技好，对吧？车不重要，老有人说工具不重要，重要的是人。你看藤原拓海那个车，是他爹改装过多少次的呀？那是一般的车吗？就算是一般的车，最后藤原拓海不还是把这个车的引擎，对吧，给改了吗？发动机给换了吗？最后才赶上人家，是不是？那什么好刀法你也得配好刀好马也得配好鞍，是吧？中国这边的话呢，就特别喜欢把道和术分开，总说人很重要然后呢就觉得贬低术一样，那其实两个都重要，对吧？都得琢磨，是不是？就好像解放军一样你跟解放军说人重要不需要研究武器，对吧？人第一，是不是？你说可能吗？所以工具也是很重要的一个东西了。OK， 那么咱们再来看一下这边的一个曲线，对吧？这里面的这个编辑点就是这地方的编辑点涉及到2种建模方式一个呢是咱们的一个控制点曲线，一个呢是内插点曲线，对吧？一般咱们不调这个控制编辑点然后呢是这个地方的锐角点，锐角点其实指的单一的曲线是没有锐角点的，锐角点只出现在多重曲线上，对吧？这个点叫锐角点好的那么这个地方的锐角点的话呢，就是相当于对曲线进行分段了。如果单个曲线你增加锐角点，相当于对其进行分割那么这个就是锐角点。那么再来看一下节点。节点这个东西的话呢，你其实不知道也不影响你建模但是作为一个专业的 Render UP 主，对吧？我们呢总得显摆一下自己的知识得跟大家唠一唠节点是什么东西呢？节点正常情况下无法显示只能够被捕捉。我们呢可以右键反选这个下方有一个节点选项，节点点击它，或者呢右键反选节点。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呢，这个地方可以在
端点位置处，对吧？以及中间去捕捉这个节点。这个节点是什么意思呢？你会发现，我们先画啊。如果我只绘制4个点，4个点3阶的话，这个地方的点我们在捕捉的时候，两端是没有节点的，没有节点，对吧？那么当我绘制线多段变多之后啊，比如说我绘制5个点，1、2、3、4、5，对吧？5个点，5个点3阶，那么这个时候呢，中间就会多一个节点。端点加起点会有个节点，那如果说我绘制6个点，就会中间多2个节点，对吧？1个、2个，所以节点数量其实是你的点数啊减去阶数啊，再加个1，再加个2啊，因为包含起点加终点嘛，对吧？4个点3阶就有3个这个节点，那节点有什么用呢？啊，这个呢对于建模来说，其实真的你不用管它，但是呢，这个涉及到它一个基础原理啊，就是曲线的节点处其实是连续性降低的位置。我们点击它，可以呢在分析当中打开这里的一个曲率图形，你会发现呢，在这个地方啊，曲率在你节点位置处发生了变化，是不是？这个地方其实并不是一个顺滑的，有一个硬接的一个感觉，对吧？也就是说，在节点位置处呢，它其实是将它呢曲率发生了一个变化。对不对？然后呢，如果说我们高阶曲线将它升阶 change degree 改成这个4阶啊，4阶的话呢，我们点击这个阶数啊，那么在这个节点位置处，右键点击它，这个局部呢调一调，对吧 ？rebuild 重建一下，4阶7个点。4阶这个点就是它依然会在这个拐角位置处啊，会有这么一个连续性，这个曲率这个变化，但是呢，可以保证这个是连续的，对吧？只是曲率上相比较呢，会在连接处低一点啊。那么高阶把它提高阶数之后啊，它会让这个节点处的连续性更高一点，这也是为什么工业设计呢会喜欢用5阶、7阶，对吧？5阶、7阶啊。然后呢，3阶曲线的话呢，就能保证这个内部啊达到这个 G2 连续性最低阶数的一个曲线。那就是咱们3阶基本上可以满足咱们呢是 G2 连续，这个连续性呢咱们后面再说，那就是满足咱们要求的连续性的一个最低的一个阶数啊。然后呢，这个阶数啊其实是个什么意思呢？就相当于是这个节点啊，这个节点呢相当于是把这个曲线分成了几段啊，分成了哪几段呢？我们给它先 Ctrl 直接撤销一下。假设是3阶的话啊，其实呢就相当于是，如果你点击它，点击分割，点击点分割，你会得到2段4个点3阶的曲线。什么意思？它其实呢就是把多个把多个低阶的曲线连在一起，形成了一个自由的曲线。在以前的话，想要做这种曲线，对吧？6个点的曲线，你就必须得是5阶才可以，不然画不出来。10个点的曲线必须得是9阶，而通过这个节点就可以把它变成多个3阶曲线拼接之后的曲线。所以呢，这虽然说是节点位置处，对吧？给它降低了连续性，但是呢，对于曲线来说啊，就是我可以更自由的绘制更多控制点的一个曲线啊，这是它的一个作用，对吧？所以呢，这个纯粹就是作为一个知识拓展啊。正常你建模你其实不用管那么多，对吧？就正儿八经建就行了。哎，最后呢，最简曲线指的是点数比阶数大1的曲线，比如说4个点3阶。啊，4个点3阶，这就是咱们的曲线，对吧？那这个时候呢，4个点3阶，如果 ESC 挤出得到一个面，是不是？那我们呢重新画一下啊，5个点3阶，1、2、3、4、5、6，或者多画几个点啊 ，EXC 挤出得到一个线，那你会发现呢，这个面我们在点击显示的时候打开全面结构线，对吧？它会在节点位置处去给你增加这个曲面结构线啊，结构线会在节点位置处生成，点击它捕捉节点，看到没有？对吧？那最简曲线并不是在节点位置处生成，只是单纯的在中间加根线而已啊。那么只要不是最简曲线，都会在节点位置处给你加这个结构线，对吧？这个呢也涉及到一个问题，就是如果非咱们的这个最简曲线的话啊，如果不是最简曲线，点击密度为0的时候啊，你看到吗？看到没有？它会在密度为0的时候，在中间依然会显示这个结构线，也就是节点位置线，对吧？就是-1啊，才不会出现线啊，-1也会出现，对吧？它-1不让出啊，就点击0的话呢，也会在节点位置处看到这个结构线，对吧？
OK， 那么给它设一下，所以呢，最简曲线就是点数比阶数大1啊，而且呢，只有最简曲线才可以保证它的控制点是均匀的啊。比如说我们随便画一根线，对吧？我给它重建一下 ，rebuild 重建一下，改成7个点，然后呢改成3阶3阶，这时候你会发现呢，起点位置处的点不均匀，对吧？如果想均匀，比如说4个点3阶，那这个点就是均匀的。就是唯一的一个方式，是吧？所以呢，为了得到这种均匀的曲线啊，质量好的曲线呢，工业设计当中他们会搞这个内插点曲线来画线，为了什么呢？为了点击内插点曲线的时候啊，默认设置节点为均匀的时候，它会自动生成最简曲线。即便我给它3个点，它也会自动生成6个点，因为是5阶嘛，对吧？那这个时候它随便画的线都是6.5这个5阶啊，即便我绘制的点数呢只有4个点。对吧？它得到的也是最简曲线啊，然后呢，基于最简曲线生成最简曲面，保证曲面质量啊。OK， 那这个呢就是内插点曲线，还有最简曲线。那么里面还有个新的选项，在 7.0 当中呢，还有个适用细分。那么这条线适用细分开启的话，我对它端点处会有这么一个控制点。那么这根线呢，我们在生成细分物件的时候，就会保证线和面是贴合的。比如说 EXA 挤出，当它的输出为设置为细分物件，就可以得到这个细分物件，它和线是贴合的。如果我随便绘这条线，点击适用细分为否，对吧？那么这个时候呢，点击 EXA 挤出，输出为细分物件，那么就会变形，对吧？这个就看你是否需要和线保持一致了，对吧？我个人觉得呢，这个影响不大，对吧？反正最终都得去给它改嘛，都得变形，都得捏嘛，对吧？所以呢，这个你这个得看看就好啊。然后再往后看啊，是在曲面上绘制内插点曲线，点击它可以直接在曲面上画线，对吧？不过呢，依然用不了正切啊，依然用不了这个 Tab 键啊，只是快速绘线的时候用啊。然后呢，是这个控制杆曲线啊，这个东西呢，纯粹就是炫技，告诉你我可以这么画，对吧？我点一下，你就立马知道是什么玩意儿了。这不是 PS 嘛，对吧 ？Photoshop 啊 ，Photoshop 画这种自由线，用控制点曲线、控制杆画线特别麻烦，我特别不喜欢啊。AI 啊，是哎呀 ，AI 最近呢出了这个新版本里面呢，可以直接像自由旋一样画线了，对吧？所以 AI 比较好用一点啊。PS 画是真麻烦啊。然后呢，后面是描绘啊，描绘的话呢，就是你自己随便画线，帮你去给它就自动绘这个给它捋直的呗，对吧？用来签名啊什么的，对吧？都可以啊。点击这个自由绘制曲线啊，签名一个，啊，对吧？快啊！哎呀，一想到我的儿子啊。他的名字叫蒯希瑞，他的笔画是，写完了，对吧？别人开始答题呢，他的名字还没写完，所以我准备给他刻个章，以后考试他直接盖章就可以了，对吧？瞬间就赢在了起跑线上，对吧？别人还在写字儿，我们章就盖好了。OK， 然后呢，下面是从多重直线建立控制点曲线或者内插点曲线，对吧？这画线用的很少啊。然后呢是这个圆锥线啊，圆锥线的话呢，包括抛物线呢，都是来绘制一些标准的一些线，标准曲线啊。比如说我们点击这里的从3个点，对吧？从3个点绘制一下这个抛物线啊。正常呢，我没有遇到过需要绘制这种标准曲线的情况。对吧？然后 6.0 之后呢，就新增加了一个叫悬链线的。这个悬链线呢，是用来它的名字也很直接嘛，悬链线，悬挂着连接的一个线，对吧？悬链线的作用就是用来去给你这个模拟一种钢铁这铁链下垂的一个效果啊，真实的效果。点击它，对吧？比如说我点击点1、点2，然后呢按住 Ctrl 这个也不用嘛，右键反选一下啊。哎呀，点差了。啊，重新把这个点给它勾上，好，顶点。我们呢按住 Ctrl 向下，对吧？然后悬链线上的点呢到 Front 视图，对吧？切换下来，那这个时候呢到前视图画这么一个点，那么这条线就是一个绳子自由下垂时候的造型，就长这样式儿，真实的效果，对吧？那这个时候呢，就可以基于它去模拟一些铁链的效果啊。虽然我目前还不知道它到底能干啥。但呢，既然它开发了，咱们就姑且说一下
啊。OK， 那这个呢就是铁链，对吧？啊，这悬链线啊。然后呢往下看呢，就是几个比较有意思的命令呢啊，弹簧线、螺旋线。还有2条曲线之间均分曲线，它们呢经常会在一些建筑项目当中去运用这些元素啊，这些呢都是一些实例，对吧？我们呢逐个的来说，比如说弹簧线，弹簧线对于我们来说最直接的就是做楼梯了呗，是吧？比如说我们点击弹簧线，选择垂直，对吧？点一，然后向上绘制一个垂直线，然后给它一个圈数，是不是？圈数的话呢，给它设置一下圈数，比如说2圈。对吧？就可以直接绘制一个螺旋线啊。那这弹簧线，弹簧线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给它随便画一条线作为这个起始线啊。然后 SW1 单轨扫掠，选择线1，选择线2回车。然后呢，这个选项呢输入走向啊，点确认，对吧？就可以快速得到这个螺旋的一个坡道。是不是类似的这种坡道呢，都这么一个做法，只不过呢要加很多的一个细节啊。那像这个地方是 DUO 啊，月神他们最近的一个项目做的一个景观塔，螺旋的是双螺旋啊。那这个双螺旋的话呢，很明显一根螺旋线不够，是吧？但是呢，你可以怎么办呢？你可以基于这根线进行变形嘛，是不是？基于这根线为基础呢，做一些变形的一个操作，看它去高度变化呀，是吧？也是基于螺旋线的。是不是包括呢做楼梯啊，螺旋线，是吧？这种方式呢也挺多的啊。那再比如呢，咱们这个地方啊，西楼塔有一个景观塔，是吧？这个景观塔呢，就是一个螺旋向上升的一个坡道，对吧？嗖往上走的一个坡道，但这个坡道呢，并不是一个单纯的螺旋线啊。它这个呢，其实涉及到实际项目的时候啊，这个考虑的因素很多。啊，这个东西其实什么呢？我们可以给它啊随便画一条线啊，点击它，按住 Ctrl 向上，对吧 ？CC 绘制一个圆，点击这个地方绘制一个圆，选择它，然后呢 SE 拍平啊，这个大家就看个热闹就行啊，看个热闹。现在没学到，不用关心啊。然后 C 复制 ，OK， 点击也建构历史已经开了是吧？我就可以直接2条线 FT Loft 成面，然后呢得到一个面，右键改成渲染模式。只是做个演示而已，然后旋转一下，对不对？得到这个面啊，得到一个面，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给它再稍微往回转一点吧。然后点击螺旋线啊，点击垂直啊，捕捉下方的点，再捕捉上方的点，然后呢，圈数给它一个10圈啊，然后按住 Shift 点一下 Table 捕捉上方 ，OK， 有这个线了，对吧？然后呢，有这个线之后呢，我们点击这里的起点，起点在这儿是吧？哎，端点，按 Shift 往里，好，画一根线 SW1 单轨扫掠，选择底下的线回车，选择 Top 视图，好，2个线呢输入 IT intersect 相交啊，得到你们的线，把它删掉，再选择这里的线，对吧？再往外往内都可以啊，绘制一个段数 SW1 单轨扫掠回车，那走向。你这个坡就有了吗？是不是？对吧？把线删掉，一圈一圈上去，得到这么一个造型。但是这方法是错的，不好意思，这个只是呢示意做法，告诉你呢可以快速方案阶段做的这个造型。它最大的问题在于，由于它是螺旋线相交得到的啊，它这个地方呢是和相交得到之后呢，它之间这个间距是一致的，这就直接导致了它们的坡度是不一样的。越靠近中间的位置，坡度越陡；越往上下，这个半径大嘛，对吧？它的坡度就越缓。而我们如果想做到坡度是一致的，那怎么办？就不能这么做了吧，对吧？所以这个呢，就是另一种做法。而这个做法呢，已经放在这个地方了，对吧？大家有兴趣自己去看呗，这里面就不详细说了啊。当然，这个就是这个螺旋线，是不是啊？对，就这么丝滑啊，丝滑顺畅啊。这个呢就是螺旋线的一个示意了。那么具体根据它呢，可能还有很多其他的变形做法啊，包括这个地方那个楼梯，对吧？也是希腊的一个案例啊。那么这种螺旋线啊，然后呢弹簧线啊，弹簧线的话呢，这个就是它的半径可以变化啊。那么最直接的，我们可以点击这里的弹簧线，选择垂直，点击点1、点2，然后呢绘制一个半径、2个半径，让它呢大小发生一个变化，是吧？跟个米田共一样啊，那这个类似的这种项目挺多的啊，比如说之前刷屏的丝带教堂，对
对吧？这个4在教堂其实就是一个双螺旋，这个双螺旋呢，我们可以很直接的做出来啊。首先，我们先在中间绘制一个垂直线作为中心的线啊，然后点击这个双螺旋啊的这种螺旋线，点击垂直，点击点1，点击点2。好，首先呢，圈数是给它先设置2圈啊，这样从下往上逐渐变小。再空格执行，再点击垂直，再点击点1、点2，然后呢设置一下这个圈数是1圈，然后呢设置一下反向流转，让它的外侧再往里变小，这么一根线。然后两侧里面呢再给它用 BC 混接曲线，在中间加一段线，按住 Shift 往回拖一拖，回车得到这么一根线，对吧？那我们可以先演示一下，点击组合，然后呢给它来一个单轨。SW1 单轨扫掠，选择走向，是不是感觉有点像这个感觉，对吧？我们的 EXC 点击它向上挤出，会看得更明显一点啊。它的基本逻辑就是这个样子啊。哎，显示当中结构线开了吗？哎呀 ，EXC 点击它挤出，哦，细分物件是吧？输出为细分物件的，那不对啊，输出为曲面，不是。基本上就这么一个东西，但是你也发现了，这边问题很多啊，它要互相碰撞，对吧？你就要调形，不让它撞到一起。然后呢，它这个半径啊，它这个长度还在变化，它的杆件长度在变化，因为越在外侧挑的越多，那肯定希望这个半径越窄咯；越在里面，它这个呢肯定越粗越厚咯。所以这个半径其实这个宽度啊，其实也在变化，靠近里侧的要厚一点，靠近外侧的要窄一点。而且呢，也会遇到刚才说的问题，它越往上收束的越多，它的这个坡度就越陡，怎么爬呀？爬累死了，是不是？所以呢，它这个做的时候啊，这个螺旋线只是一个大概的一个思路是这样子，但要呢在后面做很多后面的一个深化工作。比如说，我们可以在后面用一个它的一个变形控制器啊，变形控制器设置一下边框方块，回车4个点3阶，框选这里的点向上拖动，将它的上方进行一个压缩。对吧？再拖动整体向下进行调整，来控制它的这个间距变化，从而呢来保证这个螺旋线在顶部的时候较为平缓。这个方法很多啊，我们之后是拿 Grasshopper 做的，对吧？是的，这种涉及到多次修改的，肯定是 Grasshopper 比较方便哦，对吧？我们呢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啊，看一下 Grasshopper 做是怎么个做法啊。4代教堂形体控制。好，那其实呢就是这样事儿，对吧？拿个曲线啊，控制器来对它进行控制，随时呢调整它的一个宽度，调整它的一个半径，来看看它有没有碰撞，对吧？好，不用担心，有回放啊，它是变形控制器，在后面会讲叫 Cage Edit， 对吧？所以呢，这个就是这个螺旋线啊。那么与之相对的还有一个这个例子啊，这个例子呢是这个最近一个 B 站的一个网友问我的啊，挺有意思的。我后面打算录个课啊。它呢就是一个体育馆，这个体育馆呢，它希望外围做的有点意思，一个螺旋向上的一个坡道走上来。那么假设这个图给你的，你觉得它是怎么做的？对吧？你想一想，咱们的命令都很简单。但是呢，要做出东西来的时候就还花心思，对吧？这个东西其实就是2个螺旋线，我给你演示一下就知道了啊。我们在这个地方底下呢，也不用画这个，大家就画一下吧，意思一下啊。点击椭圆，在这个地方呢绘制一个椭圆，然后啊点击这里的螺旋线啊，选择这里的垂直，反正画的无所谓啊，点击它，然后呢选择终点，随便给个高度，对吧？然后呢给它一个圈数2。啊，然后呢，点击它向里得到这么一个线，对吧？这个时候呢，缩放一下，拉伸一下，然后呢，按住 Alt 键旋转一下，旋转180度啊，把这个呀移一下，移动一下，移动一下，大概移动到这个位置，对吧？你给它交到这个位置，你看差不多。是不是？然后呢，稍微缩放一下，拖一下，把它呢尽量放置到均匀一点的位置，是不是？这个螺旋线你自己定，对吧？我可以框选它，在 SE 拍屏，右键反选这个方向。这个被我整大了是吧？我要整小一点啊。螺旋线这个圈被我整的有点太大了啊。点击这里的路径啊，然后选择垂直，稍微给点高度就可以啊。然后呢，外面
再往里稍微去一点，对吧？不要太大，缩放一下，横轴也缩放一下，按住 Alt 键旋转180度加 Shift 键，然后呢，把这条线往里进行一个复制，对吧？复制到相交的位置，然后呢，给它来一个缩放。OK， 那么这个就有了 SE 拍平，这个我是不是给它1圈就够了呀？那么是不是感觉还给它多给了几圈，对吧？是不是给多了啊？那再来，不好意思，1、2，然后呢，圈数给它一个1，对吧？它这个逻辑啊，其实很简单啊，逻辑很简单。好 ，SE 拍平，对吧？按住 Alt 键复制180度，然后Ctrl C Z 撤销回来啊，就 V 粘贴一下。但是这样的话呢，好像又少呢。就这个吧，真是。这样子的话呢，我们现在其实是从右侧来的是吧？那我们呢是应该给它设置一下垂直，1、2圈数呢2圈，在这一侧，对吧？然后呢往里去缩放一下，点击它缩放一下。然后给它按住 Alt 键旋转180度，再给它稍微移位置啊就可以了，是不是？就是这么一个螺旋而已。SE 拍平啊，终于给它整好了啊。然后这个时候干嘛呢？在这儿画一条线啊，在这儿画一条线，它其实是一个跑道，是不是？其实是一个跑道。那跑道的起点，你看啊，这个看起来会有一点绕，但是我们可以自己估算一下，从这儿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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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微转一圈儿，对吧？到这儿。是不是？那在这儿，那我呢就可以直接在这个地方画一条线。那我选择这2条线 ，SW2 双轨扫掠回车，选择2条线啊，1、2回车，对不对？这是1圈啊。然后呢，再在这里1、2，这儿呢再加一个啊。好，这2条线 SW2 双轨扫掠，这个呢就是这1圈线。那它是平的呀，我要拉起来呀。我拉起来怎么办？我高度起来呀，是吧？这个呢会涉及到后面的一个命令啊。我们呢先提前说一下，先告诉你这个东西。我在这地方随便绘制一个长条的面 ，Ctrl Shift， 按住 Alt 键复制啊，没有用啊，不好意思。Ctrl Shift 点击它，然后呢向上拖动一下，有一个高度，点击它 SE 拍平，确认 C 复制式，向下有一个面，对吧？点击它，点击曲面流动，点击下方，再点击这里。你看它现在反了，对吧？没关系，我建个历史呢，选择-1，看不懂没关系，你知道就可以。又反了是吧？你这真是调皮呀！移动到下方，你看上来了是不是？好，我们呢给它按住 Alt 键复制一份啊，再来选择它，点击流动，选择这边，再点击对面的面，是不是？对吧？那这个面呢又反了，没关系，移回来，对吧？好，这2个就有了，删掉它。那这个时候呢，我们选择这里的线啊，框选它啊，拣选掉2个面啊，4个面是吧？拣选掉4个面，使用 CB Curve Board 这些设计的命令，咱们后面都会讲，现在只是给你看个热闹。等你之后学会了，你再回来再复习啊。点击它，输出为曲面啊，输出为曲面，然后呢 SE 拍平，点击确认。复制选否 ？OK， 搞定了。难吗？不难。简单吗？看你会不会呢，对吧？会的就很简单，对不对？那其实就是这么一个坡道向上的啊。当然了，这个东西呢也仅仅是一个基础概念啊。这个基础概念做好之后啊，它还要去做很多这个深化工作，尤其是室内怎么去封面呢，对吧？怎么去做这个造型啊？这个呢，咱们就到时候有时间给它录课，再详细说吧。这里面只是介绍一个思路，双螺旋可以做出什么样的设计，是不是？你要是愿意的话呢，直接 EXC 挤出它，对吧？挤出它向下，这不就封起来了吗？是不是 ？AES 画一个面，或者我直接点击它 AS 封面，对不对？这不就是一个坡道上来的一个效果吗？这样子，只不过呢。这样子的话呢，不太好使用啊，因为我们毕竟还希望是室内是一些平的地方能够进入，对吧？好，那这个呢就是弹簧线相关的一些建筑啊。不过说到这个丝带教堂啊，我一直觉得它设计的特别诗意，特别的讲究啊。这个很多人在这个教堂里面举办婚礼嘛，
这个举办婚礼呢，就特别孕育了两个人相遇相知的一生啊。两个人他们的仪式啊，会从左右2个坡道起点逐步向上走，然后呢，走到顶端之后啊，两个人一起眺望远方，憧憬着美好的未来，对吧？想象着彼此之间啊托付终身，然后呢，就开始走下坡路啊，回到原点，是吧？充分寓意了大部分婚姻的一个真实的一个情况啊，开始都是美好的，结婚的时候达到高潮，然后呢，进入有柴米油盐就开始走下坡路，对吧？就看你能坚持到什么时候了。然后呢，是最后一个，在2条曲线之间建立均分曲线，它的这个呢有很多类似的一个效果，就比如说底下的这个，对吧 ？Big 经常搞的这个事情啊。比如说画2条直线，对吧？然后呢，我可以呢按住 Alt 键复制一下，然后呢2条线 TWEEN， 也就是这个地方的建立均分曲线，对吧？然后给它得到一根线，然后呢 rebuild 一下，重建改成4个点3阶或者7个点3阶，确认，直接拖动点按住 Alt 键复制一份，在框选这个点拖动一下，对吧？2条曲线 TWEN Twin Curve， 再输入一下10个。对吧？这边呢也10个，看着像不像是被一个东西给干扰开来分流了，对吧？所以有的人会想这个东西是不是什么？是不是啊？我干扰呢？我用这个 Grasshopper 拿一个物件干扰它呢，分散开来，然后呢得到这个效果。但是呢，也有可能是反过来的，我先给它撕开这个口子，再把东西放进去而已。谁知道呢？设计师的事儿，谁说了算呢？谁知道啊？不知道啊，对吧？那么你要是说用点去进行干扰的话呢，在 Grasshopper 当中也是可以做的。这个做呢，我看到的呢是一个叫磁场的一个东西。磁场，对吧？可以通过磁场干扰网格的疏密来实现类似的一个效果。有兴趣的可以看一下，是外网的一个教程，咱们搬运过来的，对吧？那么与之类似的呢，还有这个建筑，对吧？是杭州10事务所的啊。那个10事务所也挺厉害的，那个老板，对吧？年纪轻轻就被评为了什么亚洲10大杰出青年啊，还是很厉害的啊，不知道是不是自己有什么背景什么的。那么那个10建筑事务所，他们就设计过很多这种比较前卫的，很明显是参照化的这种项目，对吧？一看就是有留学背景的啊。那类似这样的一个局部，对吧？其实就可以很简单的用咱们这个命令来做啊，并不一定非要拿 Grasshopper。有的同学会想啊，是不是干扰啊？对吧？是不是渐变呢？对吧？啊，之前的磁场线是碎的，那就得看你的基本文件了啊。比如说这边有根线，我就可以来模拟一下它的一个这个转角位置处，对吧？我呢可以给它按住 Alt 键向上复制，松开 Alt 键，输入一个5米高或者呢2米高吧，对吧？得到一个高度01是吧？我说的那10是不是01事务所啊？好。不要在意这些细节啊。好，我们可以呢给它干嘛呢 ？X 炸开之后分别进行重建。如果我不炸开，使用 rebuild 的话呢，它就会整根线重建啊。那么选择这边的线炸开，然后 rebuild 重建一下，最少呢你可能给它要5个点吧，对吧？我们给多一点7个点3阶。然后呢 A 来扣点框选端点处的3个点向上进行拖动啊。然后呢取消框选这边的线，给它组合一下，就可以呢给它来一个均分。哎，你看直接一步到位。对吧？一步到位回车得到这个造型，然后框选它，我就可以呢给它来一个快速乘厚度啊 ，EXC 挤出啊，挤出呢设置一下厚度啊，然后呢 SA 给它来一个 FS 偏移 ，SA 最后的物件 FS 偏移曲面，对吧？设置一下厚度，然后呢角设成锐角，实体选示0.5、0.3吧，回车。你看，我就可以非常快速的得到这种渐变的一个效果，对吧？这个呢，其实更多的是手工的活儿，对吧？所以其他的局部呢，其实都是类似的做法。比如这个地方再往上凹，是不是？那我就可以再给它来一波啊 ，Ctrl+Z 撤销啊，选择这根线，按住 Alt 键向上复制，再给个2，对吧？2根线啊。那么这2根线呢，我就可以再给它炸开，选择它 Rebuild 重建一下，然后直接框选点向上拖动，是不是？好，这2根线呢，再给它 G 组合一下，再来 TWEN Twin Curve。然后呢，就可以继续了呗，对吧？框选它啊，然后 EXC 挤出空格回车 ，SAFS 偏移回车。
搞定收工 ，very easy， 是吧？那这个效果就有了呗，是不是啊？其实就这么一个意思啊。所以呢，剩下的就是重复劳动，多做几个啊。但是呢，很明显这个效果已经很不错了，对吧？造价也不高，效果也有，对吧？多讨巧啊，是不是？然后呢，体量变化也有，是不是？这种设计我就觉得挺好的。OK， 那么这个呢就是咱们的曲线工具链啊，一个曲线工具链，咱们愉快的讲了40分钟。我怎么这么能闹呢？啊 ，OK， 那么这一节课呢就到这里了啊，我们给它 Ctrl+S 保存一下。